面条上锅蒸一蒸，出锅就是大人小朋友都爱的美食，尤其适合春天。面条里放一勺油，用我的手抓散，蒸锅上气儿蒸10分钟，这样处理的面条筋道不发黏。2块钱五花肉切薄薄的厚片，每天更新懒人美食，您可以点赞留个关注，想吃不会做还能找着我。油热了，把五花肉炒出牛油，然后放上葱姜蒜，炒出香味以后，把豆角放锅里，料酒、生抽、老抽、盐和13香调味，把豆角的水汽炒出来，然后放合菜持平的清水，水开以后放面条，中小火蒸上8分钟就熟了。这样做的豆角焖面再也不怕面条焖不熟还糊锅了。撒点蒜末，有菜有肉有主食，一边拌一边咽口水。你也快做起来吧。